薄荷，走吧，去洗澡。薄荷，你看你这脖子，胸下这些毛。现在工具人正在给薄荷梳毛，先把身上的毛容易打结的地方先梳开。薄荷，刚才已经剪完指甲、剃完脚毛了，看我们的小脚，好圆哟。准备先用 Goop 的去油膏给薄荷的尾巴去油。它的尾巴没有那么多油，干嘛呀？不让去。没有什么油。是不是？然后去完油停几分钟就可以洗澡啦，是不是小薄荷？薄荷，薄荷马上就要卸妆了。薄荷，第一遍先给它用深层去油。薄荷。薄荷就剩个头了，好可爱呀！大美瞳。感觉到很舒服的样子，后腿都耷拉下来了。不叫。我感觉薄荷在你手里比在我手里乖一点儿。现在开始第二步，用的是蓬松。
薄荷这个造型。薄荷说：“我那么可爱的小猫咪，让你弄得那么丑。”又都是小泡泡了。再一次的冲干净。现在是第3遍蓬松护毛。用完这个毛发特别的柔顺，是不是薄荷？薄荷，薄荷不想理我。哼哼，大眼妹。好乖呀，我们怎么那么乖？薄荷是一句话都不想跟我说。啊，说啦，薄荷。蓬松护毛已经抹完了，现在停留几分钟以后开始冲洗，然后薄荷的洗澡就已经洗完了。一会儿要给它吹毛毛。基本上都吹干了，是不是？头还有点湿。走，等不及了已经。呵呵，蓬松小猫咪又回来了，是不是？